今天来做蜜酱胡萝卜煎肉，主要材料为胡萝卜和猪肉。首先将猪肉擦干，加入盐、糖、胡椒粉、料酒、蚝油和老抽腌制30分钟。然后直接削个胡萝卜。接下来我请凯哥来帮我切一下，然后调制酱汁。碗中加入黄糖、盐、老抽调色、胡椒粉、蚝油。随后我再去绝云间瀑布下取点山泉水加进去。看我班尼克一把水烧开之后，放入胡萝卜焯水5分钟焯熟，期间加入油和盐保持色泽。再在锅中烧油煎肉。每面小火各煎5分钟。煎好之后再放入黄油中火煎30秒盛出。将煎肉切条，肉的中间饱满多汁，嫩而不柴。最后再将酱汁烧至浓稠，然后淋在肉上，一道美味的蜜酱胡萝卜煎肉就完成了。